由三会，愿由三会会当拢总来同修，会当就讲三会，即三会量化会，咱今仔日会当来同修，这是一个非常大的福报。所以啊，希望各位同修前贤，咱大家好好珍惜，因为咱即次白羊应运，天道普传，上天不言，地嘛袂讲话，是爱依靠上来讲，靠咱人来讲，因为人会当普遍地势不足，天袂讲话，咱人会讲话。咱即个地球虽然有咧转，但是呢，咱拢伫地球上嘛无煞过，对无吼？咱住伫台湾就是台湾嘛吼，安怎转就是伫台湾，安尼吼。但是咱今仔日有即个天道的普传，咱会当将即个大道推行到世界各国，使互世界的众生。大家拢会当得闻到这个胜利真传，这嘛是咱大家的幸运，甲咱大家的福报。所以因此，今日诸位，咱会当坐伫遮同修前贤内底，咱拢是已经参考以上。参考以上就是哪？咱就是参考，就是不只是咱得道。地府上面天堂挂尔，咱已经是颠倒入息，所以参考以上的人叫做人才啦。咱毋是天才，所以袂使讲天才啦。咱嘛无地才，嘛无地才，所以咱也袂使讲地才。人才是要用哪？人才是要代天宣法，替天行道。所以啊，希望咱各位同修会当好好珍惜咱现在这个肉体，也好好来打拼度人生的生命有限，讲一句实在，虽然佛学来讲笑佛学14岁求道，16岁参考。甲即呢拄70年，参考甲即嘛拄70年。那么这70年当中，佛学回顾，敢若真让耽误岁月，也嘛耽误我的生命。所以虽然互咱得到遮尔殊胜的大道，咱无真正用心去甲打拼，去甲伊推动。实在是愧对上天，愧对咱的老祖师，愧对咱师尊师母，嘛愧对咱的老前人。咱老前人5代牺牲，伫大陆来到台湾开放，会使讲经过着千辛万苦，尤其伊遇着食道癌。破病迄段期间，真正是叫天袂应，叫地袂灵。迄个时阵当然咱也暗捌啦吼，所以因此咱嘛毋知影讲老前人伊会安怎痛苦，尤其搁伫迄个时代，呾降服了后，以后也无法度听讲的啦讲伫香港5老前人，就也无药啊，食无食迄个喉咙癌，迄个喉癌嘛然后生主导癌款，讲物件拢吞袂落啦，唯有呢去用迄个维他命，咱咧注射迄点滴咧甲注射，讲产甲一张皮呢是张骨。讲一个滋味，咱无肉人接受迄个水分，讲吃着一粒鸡龟安尼，一
水伫遐喝着，也是讲去入着，迄皮肤快，皮肤快，迄水流出来，就安尼晕，安尼疼，疼下来实在是非常的痛心。当然迄阵咱嘛无能力啦吼，因咱就迄阵嘛还未得到咧，所以因此咧，先过下的困难，伊为什么要安尼做？伊就是为着要来台湾，要来度咱遮有缘的兄弟姊妹。所以今日咱各位，拢是咱摇圣堂把单位的同修前缘大德。咱大家爱好好珍惜人生的生命无常，毋通等，毋通等。真正这个时阵，咱来大家赶紧打拼，要安怎来度人救人？咱今日有道，才会当度人救人。咱若无道，变讲家己都无法度人度人去度啥，敢是吼？所以因此呢，咱家己会当自度，嘛爱度别人。所以咱大家会当有这个因缘，咱来好好珍惜。嘛希望大家好好打拼。咱今日的生命有限，当时要安怎毋知。上好较早期啦吼，我即摆要爬起来，要讲话袂较早爬起来讲话拢袂喘。即摆拢会喘吼，恁有听着这大心肺喘吼？原来毋法用安尼吼。所以因此伫即款的人生无常的当中，这个肉体，咱大家爱好好珍惜。咱即摆还佫会讲、会行、会做，好好大家打拼，将咱的周边的亲情朋友，有缘甲无缘，有情甲无情。拢要来甲伊度化，咱这搭真正是今仔日，咱会当堪称为咱老祖师的徒孙、慈子慈母的弟子，嘛才会当堪称咱老老前人的护学。过去咱的单先人甲咱领导，咱的过去的是我老前辈莲花师甲咱领导。所以因此，咱大家爱好好珍惜咱现在这个人生的因缘，因为无这个肉体，咱要了愿就无可能啊。所以也希望讲，咱各位同修先贤会当好好珍惜，护学，而且借这个机会，祝福咱大家今仔日是清上经典。这个班，清上经典班，听讲是讲道德经班啦吼，道德经，嘛希望讲好好，都是伫咱的身躯，咱要安怎好法都修好，德是咱的行为德性，将咱内心的这个大德，这个德性流传落出来，所以因此。都是咱的本体，德是咱的行为，所以人拢讲，迄个德行足好，德行哦，毋是德性哦，德行就是行，行，迄行出去的道的人，当然伊就会当互人感受，所以互学今仔日。伫这个时，未到，爱40分。都未到，会使讲啦吼。因为学校有当时拢会讲过头的啦吼，讲过头的无好啦吼，所以讲袂拄好适中，这个超时自己的难搞法，提醒一下。所以咱今仔日，若会当讲，在这个时阵，好好来
燃烧咱现在这个肉体，这叫做招假收真，招这个假啊收互迄个真的。咱目的是求要解脱，毋是求要伫遮有啥物名相，也是讲我有啥物好处，得道修烦恼，无啥物好处。唯有你付出，所以付出，才真正是你得。若无付出，咱得就无得。啊，所以咱爱大家付出，付出要哪？付出时间。啊，时间就是啥？就是咱的生命。所以咱大家真正今仔日各位同修前缘而且多，咱付出一日的时间。啊，这日的时间伫遮付出是要用哪？要充实咱对道的真理，搁会当更加深入的了解，会当转去到底，把这个讲师所讲的道理，搁来发扬光大，啊来替天行道，代天宣发，会当好好了咱的愿，为咱的德。咱后日转去，嘛咱会当记着咱的祖先，祖先会甲咱讲啦，哎哟，我这个好子孙，好佳哉吼，恁在世间有得道，会晓修，会晓行道，救人度人，所以恁甲我致用，咱真正致用救现七祖呢，咱毋通无相信，所以这个时阵，咱大家好好打拼。修道修心，把心是无好，但是呢，办道尽心要安怎尽心？毋通带出去佚佗，讲啊我嘛足尽心的，因为年纪若济，上互我即马86岁，讲济无济啦吼，在座可能还有比互我较济岁啦吼。啊，因为身体即马拄啊咱要爬起来，大家有看，就人甲我插咧无。爬袂起来安尼吼，啊，所以因此呢，无方便啊，互较早少年吼，安怎走安怎跳拢无要紧吼，咱大家拢捌得咧啦吼。啊，即马敢袂使，即马袂使，所以嘛希望讲咱各位，这是互我的经验啊，所以趁着咱现在这个时阵，也好好大家共同努力，啊会当打拼度日。咱的责任，是要度化众生。咱大家拢伫无极里天，叫咱老祖师，叫咱师尊师母，叫咱好老先人，叫咱单先人，伫迄个时阵就原来，要来这个人世间，要来打帮助道，打帮助道啊，所以咱毋通无做。也希望讲大家，爱搁加强各位点传师领导咱的这个每一个单位的道务，爱搁更加较打拼，会当搁真正将着过去大家的志情，迄点的真心，搁再来流露，互较简单就讲到遮落啦吼，免讲到时间到啦吼。所以咱祝咱大家今仔日在这个清上经典班的内底，大家会当发喜充满，大家会当转去好好打拼道务啊，毋通听了转去点拢无发生，拢袂去度人安尼。今仔日我两只点文书，今年点我点毋知点几个啊？对无？点文书有当时点少，歹势讲诶，歹势讲吼。咱各位同修前缘内底，要互咱的点文书歹势讲啊，要互咱的点文书足有面子诶，讲我点偌济人啊，安尼白白一个点文书，人度几若千个，人嘛咧度，白白一个人度一个嘛咧度，无毋对啦。讲一个嘛是咧度人，但是度1000个甲度一个有差别无？因此，
嘛希望讲咱大家好好拍拼道路，好好推展道法上升。咱毋能讲歹道，歹道这大家拢有做过啦。互较当时迄个时阵，电影都嘛是足歹道，但是歹道的当中，咱大家会当做出来，迄个真正是够。所以难道灵道，歹做会当做，迄个真正有能力。吼，若拢足好做，众生拢互过去的诸菩萨度了，咱人着咱。吼，所以也希望咱大家好好珍惜有即个肉体，会当了愿，会当兴功立德。吼，若无即个肉体，迄阵要安怎拢无可能啊！迄阵护法嘛无效啦，对无？所以大家各位同修，互较听的讲遮，叫咱大家做参考。认为讲有下理，等于大家好好打拼。虽然无像过去讲遐好度，但是其实众生本具善良的本性，所以较早一个众生拢具善良的本性，众生拢有东phương如來佛性，所以过去一个上师讲一句上语讲的怎啊？讲贼是人去做的。请问各位同修，贼敢是人去做的？是吼。人哪会去做贼？人去做贼，对落轮回造业造罪。咱人的生活呗，福嘛咱人做的。请你来看佛像，咱有64代祖师的佛像，咱有这个祖有的佛像。迄当时拢是雕咱身上一粒头，两粒目睭，两个白白，两个耳仔，一支鼻，一支嘴，两支脚，两支手，敢是拢安尼？所以拢是有共项。人嘛会做佛，也人嘛会做贼，所以这个上师讲一句：贼人做的，贼人做的，人嘛会做佛的做好。做歹就是贼，安尼尔。所以互我讲到遮，祝咱大家法喜充满，今仔日大家即个人才教育班会当圆满结束，也等于互我搁再叮咛一番，拍拼道务，度化众生，这才是咱即摆足需要的。无咱这各单位的即个办道的即个成绩拢无好。可见，咱别人做会当做遐济，咱做袂遐济。咱毋是咧比较，但是咱咧效法。为什么人家能，我们不能？为什么人有法度，咱无法度？咱拢即阵，下日久啦，总要把咱的道心放弃。说叫普通人修相啊。无迄个道念、道心伫咧啦。希望讲各位今仔日互我讲遮，毋是咧甲咱讲歹话，实在是咧甲咱鼓励也嘛希望讲一日毋通浪费过一日。像互我即摆就是咧浪费生命，因为要行歹行，要讲歹讲，要做歹做，无法度。86岁。实在是有心无怎啊，无力，安尼啦毋是我倚老卖老啦有心无力所以嘛希望咱大家趁这个时阵，或者是互我感受所以嘛希望咱大家好，大家共同努力将咱大家法喜充满等于会当大家做好功德圆满会当大家来拍拼道务祝福咱大家，谢谢。感谢结缘慈悲，请到济公。
师伊所讲的道德经第36章。